我跟你们讲，下雨天捡菌子其实很舒服的。哎呦，乌虫！吹牛哦！我这里有。哇，真的？呀，真的？好嘞。天哪，我这个羊筋脑壳走！哎呀，我要找那个乌虫！哇，这里！哇，乌虫！蝗虫是蝗虫，不是乌虫。蝗虫。不是蝗虫。哎，这个是我们的信号基点的噻。太意外了，太意外了，没得了。哎，这2对儿，2对儿。哎呀，太乖了。雨是越下越大，捡菌子的心情是越来越好。看吧，好，下一个窝子哈，马上进林子。有没有听这个下雨的声音？这些是松菊的窝子，不会没长哦。哇，这里干全是。